男人在玉米地里捡到一枚神奇的蛋，妻子一番查看后决定将它孵化。生命的神奇之处往往只在一念之间。数日后，还真从这枚蛋里终于孵化出了一只小鸡仔。懵懂而又无知的小鸡仔，在男人的精心投喂下，它被男人当成小宝宝一样给照顾得无微不至。出生还没几天，这只小鸡仔的羽毛发生了微妙的变化，由原来的黄色开始往黑灰相间的色彩去发展了。男人贴心地给它投喂了点清水，奈何这只小家伙根本就不会喝。男人小心翼翼地把它拿在手心仔细查看，小鸡仔胆怯地站在男人手心不敢动弹。男人将它放在阳光下，感受到温暖的它只想进入梦乡。男人将它放在床上，只要一伸手，这只小鸡仔就会立马乖乖地跑到男人手心。很明显，男人通过对小鸡仔的投喂，他已经把男人给当成了奶爸，在男人面前撒娇卖萌已经成了家常便饭。只要一脱离男人，他就会屁颠屁颠地跟在男人身后。这只小家伙也太可爱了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他的身上很快也长出了少许的羽毛。男人对他的投喂并没有停止，也正是男人的百般呵护，才让这只小鸡仔长大后变得玉树临风。男人看着眼前这只长相奇特的小鸡仔，陷入了沉思。如果把它养大是一只稀有品种，那岂不是赚大了？一想到这，男人立马就给这只小鸡仔换上了几套新衣服，还连拍了好几个视频发布到个人的 vlog 里。等了半天也没有人对这只小鸡仔做出评价，小鸡仔与男人都有些失落。男人在安抚小鸡仔的同时，也是在安抚自己那颗一夜暴富的心。虽心有不甘，但也无可奈何。值得庆幸的是，1年之后，这只小鸡仔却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它的额头上长出了一撮黑色的羽毛，头顶皇冠非富即贵。男人再一次翻找各种书籍，查阅它的真实身份。让男人感到遗憾的是，它只是一只鹌鹑；让妻子感到兴奋的是，即便它是一只土鸡，我也愿意把它养在家里，必定它长得那么可爱，是谁见到它怎会不喜欢呢？假如家里多孵化几只，以后在家大力发展养殖业，这岂不是圆了无数80后的梦？虽然没能如男人所愿靠它一夜暴富，但这只从小养大的鹌鹑早已成为了一家人生活里不可替代的小宝贝，同时也给他们带来了数不清的美好时光。